星期一下晝，洛杉磯發生4.4級地震，南加州地區震感強烈。地震發生喺下晝12.4個字左右，震中位於洛杉磯華埠 Heartland Park 東南方向約2.5英里處，震源深度達到7.5英里。大洛杉磯地區有數百人報告有震感。之後，洛杉磯消防局宣布進入地震模式，並開始檢查轄區內關鍵基礎設施嘅損壞情況。截至下晝1.9個字，冇發現重大基礎設施損壞，亦冇收到大規模損壞嘅報告。帕薩迪納市政廳嘅一則有水從水管噴出，經官員確認係由地震引起。天下衛視記者編輯報道。